这个奔驰找到问题了，摇臂坏掉了哈。这两个还没事，这个也坏掉了，跟11839那个问题的一样，这个也坏掉了。哥，进气支管直接干烂了，我操！你说他这是无缸，啥情况能导致它烂呢？这个地方直接干了一个窟窿，这地方直接干了个窟窿。